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家电卫黄哥，今天来给网友维修一个太阳能的控制器，故障描述也非常的简单，说所有的功能都正常，唯独按这个循环按键的时候，水泵不工作，并且水泵呢也没有供电。我现在已经把它拆开了啊，根据这个故障描述，我感觉维修难度不大啊，因为控制功能都正常，那就说明电源啊和单片机这部分电路啊应该是好的。那么出现水泵没有供电，那么只有两种可能性。第一种可能性呢，就是控制水泵的继电器损坏了；再一个就是继电器的驱动电路有问题。像这种板子，它一般是由一个 U12003啊来驱动继电器，就是这个芯片，或者是这个芯片有问题，这就是芯片到继电器之间的这个元件有问题。其实这种板子我们在1年以前啊，好像维修过啊。当时的问题呢，我也不是很清楚了啊。我刚才又把以前的视频看了一下啊，当时更换的是一个继电器，不知道这个板子是什么情况啊？这两个单子是接循环棒的，也就是正常情况下，当我按下这个循环按键的时候，那么这个地方它应该是有220伏的电压输出的，并且这个循环棒是由这个继电器来进行控制的，并且这个驱动芯片就是这个 U12003的这个驱动芯片，它的控制端输出到继电器之间啊是没有任何元件的，也就是这个芯片出来后直接控制了这个继电器。所以对这个板子啊出现水泵没有供电的话，要么就是继电器的问题，要么就是驱动芯片损坏了。至于是什么问题呢？下面我就准备直接通电啊，来试一下啊，看一下能不能够快速的找到故障部位。给我的感觉啊，这个继电器损坏的可能性非常大的。如果是这个芯片有问题的话，那么它别的控制功能肯定也不正常，是吧？因为网友说别的控制功能都是正常的，唯独这个水泵不工作的话，所以这个驱动芯片损坏的可能性非常非常的小。好，下面我们就通电啊。现在控制面板亮了啊，但是没有温度显示，因为我没有接温度传感器啊，所以说这个显示应该是正常的。我们按一下这个循环这个按键试一下啊。按这个循环按键的时候，我好像听见了继电器吸合的声音。来检测一下啊，不出意外的话啊，应该是这个继电器损坏了，没有电压，没有电压啊。我们看一下这边啊，这边还有一个管道泵，看这个是不是好的？哦，现在没接传感器啊，这个是不起作用的。好，我们先单电啊。根据这种情况啊，我们就不用过多的考虑了啊，直接把这个继电器更换一下，试试看。拆掉了啊。下面我们就找一个同型号的啊，装起来试一下。好，下面我们就再一次上电啊。按一下这个循环，检测一下电压。OK， 关闭循环，电压没有了，搞定了啊！没有意外情况啊，就是这个继电器损坏了。好，我们把这个拆下来的继电器啊
接上12伏的电源来测试一下，能够听见吸合的声音啊。我们用2极管档啊，看一下这2个单子是不是通的，不通啊。正常情况下，在这里加上12伏电源后，这2个引脚应该是通的，电压是有的啊，12伏。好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朋友请帮忙点赞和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